诸位传统文化的同道，大家吉祥。我们上一次讲到第四句，在第四页的地方，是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。孝悌也者，其仁之本与。注解底下有讲到了，先人事父兄，然后仁可成。这个仁是仁爱啊。那爱的原点呢？父子有亲呢？那不爱其亲而爱他人者，谓之悖德。尤其父母啊，对一个人恩德最大。所以首先。是知父母的恩，爱父母，侍奉父母，所以君子为人，必专心致力于根本，君子务本，根本建立了。本立而道生，道德就会随之产生。他的道德涵养，他的仁爱心呢，生了。那当然，我们延伸开来，这个道啊。可以是家道生了，这个孝顺为齐家之本。这个道可以是事业之道，事业要做成了，信义为立业之本。我们想一想，现代人的思维，当然，现代人包含我们自己啊。我们要去经营一个事业，我们首先最看重的是什么？我找人脉呀，我的办公室要气派呀，让人家看了不会小瞧我啊，我要很快赚到我第一桶金呐，都是这样的思维，这样的思维有没有抓到？事业的根本，所以现在的家业、事业，甚至于是道业、学业，情况如何呢？在20多年前呢？当时我看到一个数字啊，中小型企业平均寿命2.9年呢，大型企业平均寿命7到8年。我看到这个数字啊，就想象一下，中小型企业2.9年一上就下来了。
啊，可能这中小型企业还给很多亲戚朋友借钱，那这不是玩家家酒啊？不闹了。哎，这个2.9年结束了，不是没事啊？可能一堆债务在里面啊。啊，大型企业才7到8年，而且大型企业的话，员工有多少？啊，你没好好经营啊，哇，那影响的面也不少啊，几百人都有可能。甚至上 1000人，哦，还有一些企业是上万人的，我见过一些很好的企业家，实在讲，他不是为了赚钱，他是一种责任啊。哇，这么多人跟我这么久了，我有责任把他们照顾好，这叫义呀。你看，他的思维，信义为立业之本。所以这一句呀，啊，我们跟啊《大学之道》啊合在一起看呢，啊，那首先我要自爱自觉，明德啊，我要恢复明德，那我的整个思维言行啊，都要务本呢。我这个道业才能成所以修行啊，就是改心呢。我们的心呢，在我们成长的这个环境里面呢，容易形成呢。舍本逐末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功利、享乐主义啊盛行啊，我们或多或少啊都受影响。那功利就是什么？只看眼前呢，甚至还不择手段呢。德者本也呀，才者末也。那古人这句话重要记得台湾有一个企业家，可能差不多40年前，他的事业做得不错啊。当时候台湾证券业很红火啊，那叫跨行做证券业，隔行如隔山啊，人事业很成功的时候啊，其实祸福相依啊，危机啊，可能也跟着产生了。为什么呢？人有成就的时候，这个心容易啊膨胀啊，容易觉得自己无所不能啊。少年得志，大不幸。那很年轻就有一点作为啊，他的心态就产生，哎，我很了不起了。他这个谦虚的态度就保持不住了。牵挂是六爻皆吉呀，啊，谦受益，这个谦虚的心没保持住了，慢性就会增长，满招损呢，一自满傲慢的。会招来灾祸了。
哎，荀子也说，百世之臣也，必在敬之，恭敬谦卑了，这事一定成了。其败也，哎，这个其败也，代表他前面成了，最后又败了，必在慢之啊，慢性起来了。哎，《群书治要》里面提到了“米不有初”啊，哎，这个“初”就是开始，哎，都有很好的开始啊，哎，显克有终，能够善始又能善终的不多了。哦，所以都要有恒心毅力呀。有恒为成功之本，这个心出发心要保持啊，道业才能成就啊。这个恒心也是根本，哎，不能虎头蛇尾啊！啊，一开始，哎，我今年要念10,000声啊。下了决心了，前面3天，气势，如虹，到了第4天、第5天，我这个人就是比较没恒心，你看还自己给自己台阶下啊，这可不行啊，台阶是别人给的，不能自己给，哎，要不顾生死，不计成败。要把它坚持下去所以师长讲，李炳南老师说，修行就是改心呢。我们的心念，我们有没有自知之明，观察到自己的念头啊？思考事情啊，都是在枝末上，不是从根本。所以，我们学业、家业、事业，这个道业，好像都进进退退，甚至于一蹶不振都有。所以这一句也对我们很重要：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。小时候学过《青年12守则》其实这12守则不离5伦8德，不离正确的做人做事，我们简单的过一下：忠勇为爱国之本。我们今天真的要对国家社会做出贡献的，忠、尽心尽力这个尽忠啊，没有离开我们的本分啊。我在哪一个行业、哪一个职责，我尽力做我做好表率。你不做表率啊。就起了负面的影响了，那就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了。所以要敬这个忠呢，我们想到老和尚教导我们的：学为人师，行为示范。要给他人好的影响。给我们这个指导啊，依据《华严经》呢，《华严经》就是这8句啊，《华严经》就是我的心，《华严经》就是我的一言一行，要入不二法门呐、
经典是经典，哦，工作是工作，打成两截了，入不了不二法门，就是入不了真心了。解跟行啊，脱节了。一脱节啊，这心态就会偏了，用不了真心了。但学文呢，解啊，我们有读经有听经呢，没有落实，长浮华，成何人？没有落实啊。又在读经听经啊，很爱讲道理。哎，道理懂得多了，没有落实啊，都很容易向外。这个向外也是我们的一个习惯了。容易见人家的过了，容易把责任呢推到境界上去。那懂道理多了，这个向外的习惯更强了，就更容易见人家的过了。传统文化是内学呀，是向内的，反求诸己呀。因为向内呀，才是从根本修了。君子务本哦。什么是本？起心动念，自己的起心动念是根本。依报，所处的人事环境、物质环境是依报，随着正报转，正报是我的心呢。那我们常常都觉得问题都在依报上，都在境界上，那就没有物本了。啊，记得师长啊，这个都快20年前啊，有一次啊，在这个佛教论坛上啊，老人家专题演讲，心静国土静嘛，心安众生安呢。心平天下平，这个大家上网去查，应该可以查到这篇教诲。啊，当然不要现在查啊，要安住当下啊，不能什么风吹草动啊，就把我们引到另外去了。方足此物目彼，此谓中彼悟起啊。那专注很重要啊，专注不了啊，不可能有定力的。定才能生慧呀。那因戒才能得定，所以要持戒。要守规矩，《弟子规》就是规矩。《弟子规》落实一句，定力就增加一分了。所以不能忽略了《弟子规》的学习。师长这三句教诲重要了。大家想不想往生极乐世界做佛？想哦，从哪里下手啊？清净心呐，啊，不能再染污了，不能再贪着了，要放下。啊，有什么东西不吃啊，睡不着觉的，慢慢慢慢放了，啊。啊，我假如叫你们马上放啊，你今天就不好睡觉了啊，那我就没有宿道了啊，接下来要讲宿道啊。
哦，有一言而可长行者，术也。哦，你看我们在讲学的人要特别小心啊！啊，那到最后都是很会看别人讲别人，自己就堕落了，啊，自己术道就没有了。啊，况且孔子是教我们忠恕，严以律己是忠啊，恕是宽以待人。啊，对自己要赶尽杀绝呀、啊，就是习气了啊，要赶尽杀绝。对别人要厚道三分呢、啊。所以这个学的佛法传统文化，要用忠恕的心去纳受啊。啊，没有这个心境啊，啊，越学越刻薄。越学越要求别人了，那就学偏掉了。所以听法呢，还要有正确的心态来听啊。所以师长说，学习传统文化要用真诚心，要用恭敬心，没有忠恕的存心呢，就不恭敬了。忠恕为道不远，忠恕跟真心，道就是我们的本性真心啊，为道不远，跟道相应啊。啊，施诸己而不怨，亦勿施于人。己所不欲啊，就勿施于人。这是道了。这个数字，如心，如其心呢？设身处地，感同身受。对功夫啊，要下在清净心啊，不能贪着，慢慢放。心平，天下平。啊，一个国君心平了，他处理事情呢，心平气和，尤其是没有私心，大公无私，平等对待。啊，他一平等呢，老百姓的心呢都平了，都服了。啊，就像一个部门的领导者，你爱憎心太强，喜欢的他就啥都对，讨厌的他就啥都错，这太不平等，底下人心一定不平了。心安，众生安。我们这一句啊，用在家庭当中啊。要让家里的人心安呢，当父母的人自己心得安定。你看，你当父母，每天担忧这个担忧那个，你家里的人也被你搅得心神不宁了。啊，假如这个当父亲的人四平八稳。他家里人就觉得天塌下来都不怕，啊，有我这个父亲在顶着，啊，像陈德自己回想成长过程，啊，父亲的形象很高大，给我们很安定的感觉，啥事都不担心，也没见过父亲慌张。所以，父母的心安呢，孩子人格成长健康啊。
所以啊，我们大人呢，不能都站在自己的角度啊，觉得应该不会影响小孩吧？父母的心，父母的状态，小孩都很敏锐的，潜移默化都在影响他们。啊，我们在课程当中，这王伟杰老师也讲过啊，父母是原件的，孩子是复印件的，所以要把孩子教好，君子务本，本在哪？本在修身呢，本在修心哦。所以，我们刚刚讲了"忠勇为爱国之本"，你看这个"忠"字，自己尽心尽力做榜样。佛家这么教，儒家也是这么教。《了凡四训》里面讲了："发一言，行一事，全不为自己起念，一心为公啊。"为他人，全是为物立则啊。中庸也指导了，君子动而视为天下道，行而视为天下法，言而视为天下则。哎，有这种心境的人，忠诚。勇，勇于承担呢，勇于突破啊！现在当领导者真不容易呀，底下的人都不愿意承担呢，他就得自己扛了。哎，我们能体恤父母的不易，体恤老师不易，体恤领导不易，我们就能勇于承担了。哎，我们自己当弟子的，看着师长都90几岁了，在国际间奔波，我们都没升起，多分担这些任务，那我们的这个尊师的心呢就不足，没有为父母分担的心呢，我们的孝心呢就不足，所以这个忠勇啊，还表现在侍奉父母上。我们看王希海老师。他本来会护理吗？应该不会啊，他本来已经打算到新加坡去做工了。父亲中风了，他把事业的追求放下了，因为他的人生观觉得尽孝是第一呀，他务本哦。本来不懂的东西呀，一个大男人哦，最后照顾他的父亲呢，照顾到他的护理能力啊，那个医生说他的护理能力可以来教医院里面的护士了，因为他的父亲中风那么多年了。皮肤啊，都有弹性了，这个医生叹为观止了，这个勇于承担，忠勇为爱国之本，
这个有十二个守则啊，大家多去体会啊。这个假如我再继续细讲下去啊，今天又停在这一句了啊。哦，啊，古人整理这些啊，都整理得很透彻啊，我们自己多去体会。孝顺为齐家之本，一个家庭最重要的知恩报恩呢。家和万事兴啊，一孝顺呢，这个家的气氛很和谐，把人感恩心调动起来，家人之间都是念恩呢，哪有可能不和谐啊？仁爱为接物之本，与人相处了，念念为他人着想。信义为立业之本，信是人的第二生命。你没有信用了，在社会当中没办法立足。你可能出去找工作啊，人家都不愿意请你了，尤其现在是资讯时代了，你哪一件事，比方说，坐火车，有一些系统是自己买票的，你逃票了，可能你整个欧盟啊，人家都知道了，你信用都没了。义是道义啊，做生意啊，立志一生呢，我怎么服务好员工呢？每一个行业都是服务人，都是帮助人，是从这一个出发点经营事业。你看医生。出发点救死扶伤啊，让人健康啊，所以他希望人家没有病啊，但愿世间常无病啊，哪怕柜上药生成了那放药的这个柜子上面的药品啊，都。一层灰了，没人来看病了，他高兴了。刚好见到一个医生，他讲了来看病的，他用客户啊，我说这个称呼我看改一下吧。应该叫患者吧？你用客户了，那当医生变做生意了。在古代啊，两个行业很受尊重啊，老师跟医生呐。因为他们只想着长学生的慧命嘛，把患者的病治好，这是义者宜也，应该的。这些行业应该做什么？假如当医生看到一个患者，首先思考，我能从他身上赚多少钱？这个跟医道就偏掉了。那这样的事业没有根了，甚至啊会招来灾祸了。为什么？
不义之财呀。所以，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啊。这个道都是跟道义相应的，跟自己这个行业的本分相应，不然都是横财了。横财不能取啊，取了会有横祸啊。啊，刚刚举到啊，一个企业家，啊，他事业做得很不错了，啊，在他那个领域啊，顶尖哦。结果他一跨行，啊，看人家证券所赚钱很容易啊，他也跨行做，啊，隔行如隔山了，没多久的时间，40年前赔了多少？30亿呀、啊，30亿呀、啊，垮了。哎，有亲戚朋友劝他，你赶快跑到美国去了，很难得。他说啊，我要做最贫穷，但是是守信用的。他不愿意啊。啊，不还人家债啊，跑到美国啊，还去享福，你说那个福能享多久啊？哎，我他清清白白做人，哎，真的还完了，一贫如洗呀、啊。后来没多久啊，改革开放了，他想去啊大陆发展，因为啊。他债务通通没给人家欠，他的信用债。他想去发展了，很多亲戚朋友还是愿意借钱给他，他就去发展了，啊，所以他说啊，我进入大陆的啊发展的门票啊，花了30亿买的。哦，就后来啊，在大陆发展的比台湾更成功了。哦，当然了，这个事例啊，给我们启示了：隔行如隔山呐，不能掉以轻心啊，不能志得意满啊。所以满招损呢，谦受益啊。重要啊！你往往有成就的时候啊，没有护好这个根本，这颗心呢，会出状况的。啊，和平为处世之本，处事啊，常常懂得以和为贵呀、啊。大局为重，啊，平等对待他人。那你不平等就偏心，偏心啊，延伸之团体的不和了。啊，这处事要和要平，跟人讲话心平气和。啊，心平气和才能言呐！啊，古人这个提醒很重要啊！啊，你带着情绪去跟人沟通啊，适得其反。啊，甚至还发了脾气，啊，整个办公室的气氛啊，马上凝固了。搞到最后，人家说：“哎呦，那个母老虎又要来了。”啊，怒是猛虎嘛。是吧？礼节为治世之本，办事情啊，要有礼有节啊，不能没有章法。礼者，
天地之序也，天地的次序啊，春生夏长秋收冬藏。同样的，办一件事，事先规划，凡事预则立呀，不预则废。按照程序来办。办完事的，总结经验，前事不忘，后事之师啊。办事有理有节，人家放心了。自己假如不按常理出牌啊，人家都不敢跟我们配合。再来，服从为负责之本。负责事情了、那是为人君呢、知为人臣，然后可以为人君呢、知为人子，然后可以为人父呢。我自己当儿子都当不好，我怎么当父亲呢？我怎么教孩子？怎么当人家的孩子呢？我当领导者了，那我得先是一个好的臣子啊，我才能手把手带底下的人，怎么当臣子，怎么当员工啊？哦，所以今天啊，我拿到知名大学 MBA 了，我就是一个好主管了吗？你拿了那个 MBA，首先觉得自己有光环啊，那个慢心就增长了。曾经呢，有一个大企业家，这个企业在台湾非常大，到他的孙子了，到美国那个 MBA 了，那个博士了。回来，一让他做主管，对着这些跟过他爷爷、跟过他父亲的员工啊，他是用闽南话讲的，我不是来跟你们啊，不是来跟你们把感情的啊，我不是来跟你们。这个翻作普通话不好翻了啊！以前他爷爷、他父亲呢，很讲情义的，尤其对这些跟着他10年、20年、30年，都很有情义的。你看他一回来，不讲情义了，讲什么制度，什么都给我制度化。制度很重要啊，可是人心比制度更重要。这个是稻盛和夫先生的名言呢、天时不如地利，地利不如人和。你什么都是讲这个硬邦邦的制度而已了。古人留给我们情、理、法，把什么摆第一呀、情义呀、情啊，他首先呢都没有去体会爷爷、父亲他们。走过来，成功在哪？
他可能，我拿个 MBA 了，哎，我爷爷、我父亲，他们已经跟不上时代了，你都没有服从他们的指导，你能真的是一个好的领导吗？而且啊，什么都有因果。今天我们自己当下属都不服从领导，改天你做领导了，果报就现前了。人家也不听你的了。而且今天一个领导者要把工作交代给下属，他会交代给谁？交代给会服从的人呢？他交代给不服从的人，他每天提心吊胆，不止胆吊起来，肝也吊起来，啊！所以做事靠谱，人家心安呢，他不会自作主张啊。啊、哦，所以《弟子规》说，啊、哦，父母命，行勿懒。事虽小，勿擅为。哦，所以你看，这每一句都挺重要的，啊，勤俭为服务之本。啊，我们要服务人，要把事做好，要勤劳。不勤劳啊，事都给人家耽搁掉了，还要节俭，俭以养廉啊。孝廉是人才啊，孝是做人的本，廉是做事的本。所以他不勤俭的人呢，出去办事大手大脚的。乱花团体的钱呢、啊？那这个要办成事就很难。就像今天大众支持我们，结果看到我们花钱大手大脚了，人家不支持了。以戒为师，以苦为师啊，勤俭呢，人家看了。安心啊，啊，看着认同啊，哎呀，你们说一套做一套，人家不认同啊。啊，整洁为强身之本，啊，那房间收拾干净了，啊，空气都清新了，啊，你吃个饭没吃完，啊，那个便当啊放在房间里3天都发臭了。但是身体怎么好啊？啊，我听说这大学生的宿舍一推进去，啊，马上一股味道就冲上来整洁为强身之本，啊，身体发肤啊，受之父母，不敢毁伤，孝之始也。啊，所以居处不庄，非孝。也在的地方，不整洁、不清净了。你的父母来看了一下，他回去就担心了。好，啊，助人为快乐之本。这个快乐啊，都是从内而外的，哎，跟我们的真心相应了。啊，我们本有仁爱心去助人了，我们内心踏实快乐。快乐从外面来的，叫刺激呀。真正的乐，从内而外。刺激啊，还得越刺激越大，不然不能满足。哦。大家有没有看过好吃的人？
然后他吃啊吃啊，说啊，我快乐够了，我知足了。我看不是这样，越吃越贪呐，地上的吃完了要吃天上的，天上吃完了要吃海底的，所以从外面来啊，那个是欲望的刺激呀，暂时满足一下，欲是深渊，所以要从外面得到真正的快乐难啊。哦，那学问为济世之本。你真正要帮助他人，帮助这个社会，我们要有真实的智慧学问。不然你去帮忙啊，越帮越忙啊。给的主意啊，都是馊主意了，都是本末倒置的主意了。那不是添乱了。所以格言联璧说的啊，“治国经邦谓之学，真正的学问。”就像稻盛和夫先生啊，日本航空倒闭了，他临危受命了，花了400多天的时间，转亏为盈啊，为盈利啊，1800多亿啊。啊，真的是化腐朽为神奇啊！真学问呢、啊。他务本呢、啊，他攻心呢、啊，大公无私、啊，从自己做起啊。他说：“我来呀、啊，不拿一分钱了、啊。”士气大振。这个老人家。哎，本来出家还俗来了，就为了帮我们呢。这员工哪有不感动的？有恒为成功之本，这12个条目。所以君子务本啊，本立而道生。孝悌也者。即人之本源，我们的根是父母啊，兄弟如手足啊。成长过程，兄弟姐妹给了我们多少帮助啊？给了我们多少美好的回忆呀、啊？这份恩情啊，不能忘所以。是爱人的根本，仁爱心的根本。好，当然，我们这个孝悌之后啊，再推己及人，视诸父如视父，视诸兄如视兄，尧舜之道啊。孝悌而已，真的，我们每个人心中啊，都有孝悌的存心啊，这天下就安定了。可不能小看这孝悌二字。孟子说了：“人人亲其亲，长其长，而天下平。”每个人都知道孝顺父母、友爱兄弟了，天下太平。看这圣贤人分析事情很厉害，道在耳，道离我们很近啊，我们都求诸远了，把它想得太远了。事在易而求诸难，事情没有那么复杂。我们把它想复杂，每个人亲其亲，长其长，天下平。我们看第五句啊，有一言而可长行者，恕也。
有一行而可常履者，正也。术者人之术也，正者义之要也。至矣哉！至矣哉！真是至理名言了。真是重要的教导啊。有一个字啊，是可以恒常。这个恒常啊，就是不可须臾离也，就是术。我们有中术的存心呢，就是用真心了。这真心不能须臾离也，一离了，就轮回心造轮回业了。不离了，积功累德啊！我们能有术道，处世待人接物都是功德。有一种行为啊，是可以恒常，履是实践，就是正。正直无私啊！术者人之术也，是施行仁德的方法。所以孟子说了：“强术而行，求仁莫近焉。”呢，这个"强"这个字用得好。我们一开始啊，时时替人着想，是有点勉强，时而勉强啊，因为可能前面呢，比较是先想自己的，现在知道学到了，哎呀，自私自利是轮回心了，要用真心啊。才能往生极乐世界了。那一开始要念念为人想，有点不自然了，时而勉强，慢慢习惯了，慢慢恢复自己的慈悲心了。所以孟子说：“强术而行。”有个年轻人说今年呢，落实念念为他人着想，那他已经离真心、离仁爱不远，求仁莫近焉了。正者义之要也，正直啊，是遵守道义的要领。我们遵道义啊，还要以正做标准。你没有这个正字啊，那麻烦了，变成什么？哥们义气啊！哇，这啊，我跟你好兄弟，你要做什么，我都两肋插刀，最后一起啊，关到监狱里面去了。这种事可不少啊。所以，真正的爱护亲戚朋友啊，都要以正为标准。就是自己的父母，这个父母命行污染了，命令我们的事啊，要符合正义哦。不符合了，可以不做哦。甚至还要劝自己的父母，亲有过，见识根哦。父有真子，则身不陷于不义哦。
故当不义则正之哦。从父之令，又焉得为孝乎啊？所以，这个有一个行为要恒常实践，而且是做标准的，就是这个正的，要符合道德的，符合经教的才行。好，我们今天学的这一句呢，要把正义啊，把忠恕放在心上，哎，相信呢，我们会得很大的受用。真的，圣贤教诲，学一句，落实一句，就有一句的大受用。好，今天就跟大家交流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